宝宝们马上直播。速来直播间。有个宝宝私信我说让我再吸个老虎虾，如果吸得出来他就带着他全村人给我小红心。宝宝你不要吹牛了，你的气功我还不了解吗？你只能吸这个。这个也太小，你太小瞧我了。铁子们，我吸出来你们一定要给我小红心，我要证明一下我自己。拿走。看着都难受，我老公对我一点信心都没有。铁子一定要给我点个小红心，这里面有虾膏。这西瓜还行吧，小红心给一个。